格吉爸爸来自美国，格吉爸爸很不喜欢红色，格吉爸爸47岁了，我的妈妈叫小杰，我的妈妈来自柬埔寨，我的妈妈只喜欢深蓝色，我的妈妈45岁了，我的奶奶叫爷，送我来，我的奶奶来自柬埔寨，我的奶奶只喜欢棕色，我的奶奶60岁了，我的弟弟叫 Brad， 我的弟弟来自美国和柬埔寨，我的弟弟只喜欢蓝色，我的弟弟7岁了，我的妹妹来自美国和柬埔寨，我的妹妹叫 Dada， 我的妹妹就喜欢橙色，我的妹妹5岁了。